啊！哎呀，你说你一个电脑天才，怎么连个厕所的密码都解不开啊？啊！我谢谢你，我一个电脑天才托你的福，在这开厕所的门，我丢不丢人啊？哎呀，你说那个崔西啊，新来的教务主管，他把门锁上了，让咱们怎么上厕所呀？哎，不过我倒是真看过网上说，憋尿不太好，尤其是男生。哎呀，少在那说话了，快点吧！哦，端木，要实在不行，你就别陪我了，你不用跑了。没事，记得小的时候你说我胖，我现在决心要减肥，每天跑5公里，跑这几圈不算什么。我看你脸色不太好啊，别逞强了。没逞强，你不知道的事情啊还多着呢。来，跟上。哎，端木，等等我。喂，被水冲了几下就病了？哎，好点没有？病假条呢？没开来。为什么呀？啊，我真生病了。是，但是校规规定，谁生病自己去医务室开病假条。行。你干嘛去啊？医务室。校规规定，如果你去开病假条的话，那就一定能去上课。对啊，所以你去了也没用。第23条说的。他从哪儿来的？为什么呀？崔西是有名的铁腕教头，经他调教的学校，升学率超过90%，所以董事会决定让他来管理爱丽斯顿。我看崔西这个人呐，为人刻板，刀枪不入。真的，你这样自作聪明是不可能斗得过他们的。我这不是完了？崔西，你妈叫你回家吃饭，我真生病了。我们要反抗！啊？你说什么？我不能再这么傻等下去了。楚雨荨，你要行动起来。陈总，您对于我们这一期销售报表还有什么意见？楚雨荨想见你。他来干什么？不然我让他改天再来。让他进来。好。好，各位，今天就到这里吧。啊。楚雨荨小姐，你到我这里来有什么事吗？沈阿姨，我今天来就是想问你，云海他到底在哪里？楚雨荨，你觉得你有权利问我这样的问题吗？请您回答我。好啊，我可以明明白白地回答你，就算他有什么消息，我也不会告诉你。从今以后，你是你，他是他，你们两个没有任何关系。好了，我这里很忙，你可以走了。谢甲龙，送客。雨荨小姐，请吧。在云海恢复记忆之后，会突然的出现心绞痛，
或许跟他那个梦和那个女孩子有关。Can you tell me how we get of the nearest filling station? Go straight ahead along the road hereafter. The first crossing, go turn right and then move straight 500 meters. 江小姐，您的美元已经换好了。谢谢你啊，没想到会这么方便。其实我建议您还是换一点新币，这样会方便一些。我不喜欢那个颜色，不需要了。好，那好，欢迎下次光临。谢谢啊。好，再见。再见。Welcome, sir. Can I help you? Could you speak Chinese? 可以啊。我想预约一笔款。这么巧？不是巧，是我倒霉。不就是玩赛车输给我了吗？至于这么耿耿于怀吗？那天是人多，你个大男人，给你面子，没看出来我是故意让你的吗？好啊，既然你这么说，那我们就再比一次。好。等我。哎，叶硕，最近云海去哪儿了？好像说还在新加坡吧？对嘛，云海肯定是给雨勋准备一个见面的礼物。哎呀，太浪漫了，嘿嘿嘿，浪漫！有什么浪漫呢？我看他就是浪费，让我们在这里傻等。你说云海待在国外，到底在干什么呀？你说他到底有没有恢复记忆啊？他要是还没有恢复记忆啊，雨勋肯定伤心死了。我们到底要怎么跟雨勋说才好呢？哎，开门去，我做运动呢。哦，端木先生。对，我是。哎呀，可算找到你了，这是您的快递，麻烦您签收一下。我的快递？是的。这谁送的？对不起，我只是负责配送，到底是谁送的，那我也不知道。那好吧。好了，谢谢。不客气。好，麻烦了。再见。哎，我这什么呀？这是？哎，什么呀？这是？我怎么知道？手绢，谁送的？哦，第一次送巧克力，第二次送手绢。哦，一定是给你吃完饭擦嘴用的。哈哈！还给我！小朋友吃完饭擦嘴用的。你给我！云朵姐，听叶硕他们说，云海已经离开那个小岛了。是的，他已经离开疗养院了。可是，他没有回家，也没有去找我爸爸。他一个人跑去新加坡了。新加坡。所以我说，小海他太不让我们省心了，太顽皮了。我想，他也就是想去散散心吧，很快就能回来的。雨勋，我知道，你和小海在一起，他的性格